要漏肯定也会漏的，不可能说是都隔1年多了才开始漏，是不是？红匠装饰售后维修。有门铃吗 ？Hello， 哟，你好，看我们来这么多人，来，欢迎啊！啊，欢迎！我们就光着脚好了。不，快进来好了。啊，光着脚没事。那进来别，这凉。没事。凉。是哪个凉？对，这块全部都漏坏了。要么这个东西小心点。很大嘛，不小，群里我发了。就是下雨的时候就不小。对呀，哈哈。外面下大雨，那天雨还好，不是太大呀。是不是从这个洞里面下起来？哪个这个洞啊？这里有个洞。这个楼上还没装修可能啊，楼上没装。楼上的这个车口胶水可能老化了，要么这里那楼上的话，打开门的话，可以到这里来吗？看得到的。但你这样的，那掖一下那个物业，要么藏在这里。掖一下物业开个门了，到上面去先堵一下了，或者是明天上午来，或者是什么时候？因为这个四周都是密封的。密封，上次那个封玻璃的装窗户的小伙子也来了，他说我都给你封好了，然后又漏了，然后就封了。我知道，封了2、3天。就是你的意思就是不是从这个窗户边上漏出来的？对。那这个墙它漏得进去吗？那它是从这个张字条下来，这个上面是一个那个钢挂的大理石。就是我们这个窗户是顶着这个大理石上面的，你的意思啊？不是顶着楼面上的了？对。啊，那等于说这个水是从上口流下来的，不是从窗户漏下来的。对，一般窗户渗水，它一般会渗在这个角落里，不会从这个中间渗水，因为你毕竟这里还有一个柱子，是吧？你水肯定是从上面下来的。就所以说是从楼面下来的。对，从那个钢挂它是空的。钢挂空的我知道。那如果那个的话，你这个地方封死了，它也不可能再进来了呀。不，他的意思是从楼面上下来的。我们的楼面实际在这个位置啊，就是要进来20公分才是楼面嘛。对，你可以到3楼就看得到，就知道是怎么个原理。但是以前这地方在装之前也下过油，因为我们交房前我们一直都来过的。要漏肯定也会漏的，不可能说是都隔1年多了才开始漏，是不是？要么这个胶老化了，或者哪里有问题了，这个东西不一定的。对，我们只要找到根源就可以了，不管是窗户漏还是楼上漏，打点胶堵掉就可以了。倒水先打掉，然后这地方修复一下。然后可能其他地方，比如说客厅的那个上踢脚线，我的李经理也说过，踢脚线松了是吧？搬开打一下玻璃胶，撑一下就了。底下也要灌一下，你下次来的时候一起修掉。好。到时候打胶的时候。我们这里没有放沙发啊，就是放了搞了一个休闲办公的。我不喜欢要这个沙发。主要也买不起。对不起。那房间里面那个裂纹好多个。房间里也有一些裂纹是吧？又有裂纹。这个房间裂得最厉害。我看一下，这个地方也还好啊。这边交接地方还行。客厅啊，客厅也还好，房间有一点是吧？对，其他房间都还可以，就这个卧室这边已经修了好几次了。这个是我们砌的新墙，对，新墙。稍微是有一点点小裂缝。头发丝的。这个墙面，这个老墙也有。开了一个线槽这里。其他地方还好。它这个能修复啊？这个等那个过个半年1年的，让它就是到底了，在后面再来修一下，就一直我完全裂。对。就是那个密码，等一下我试一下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我给你一瓶这个东西呢。啥呀？你搞这么客气干嘛？这个是那个喷假钱的，到时候我们修了涂料这里再喷一下。然后你们有一些多的，你就喷什么？就是那种快递盒子啊，喷一喷。消个毒。消个毒，这个产品很好。我们自己也在做推广。这是我们自己研发的。这个塑料的取掉了。塑料的去掉。好，谢谢。看得到吗？看到了，我那里也一个洞啊。从这洞里面漏下去的。漏到这个钢挂的大理石下面嘛，里面嘛，这水不就从这个顶上下去了？我看一下。看了一下，就下到那个岩板的中间。对。下次再来开一下，拿个玻璃胶给堵一下，有几个孔。给你打电话是吧？但是你跟他打电话。好的。那我们走嘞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好的，走了。好，再见。